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嚟阿 N 与阿 Lam 呢个频道。我哋今日继续分享罗艳卿艺术人生。我哋今日继续分享罗艳卿嘅电影名单。1952年，罗艳卿拍过《黄飞鸿血染芙蓉谷》、《虎胆英魂》、《傻人艳福》、《歌唱江水王》、《叹五更》、《生包公》、《夜审奸角怀》、《我结婚10年》、《大乡里少爷》、《歌唱方世玉打擂台》的下集、《杨乃武与小白菜》、《方世玉肉搏洪熙官》、《笑声降地球》、《呆老拜寿》、《如花美眷》、《朱门红泪》、《欧阳德大战飞云争》、《傻仔洞房》、歌唱新美人计，即是不爱江山爱美人，浩劫红颜，杨乃武与小白菜的大结局，歌唱碧蓉探监，万花锦绣，春宵醉玉郎，歌唱方世玉打擂台上集，十月芥菜，真假欧阳德，女侠白莲花，溜圆，大话夹好彩，艳曲醉郎心，观音兵，蚕虫师爷，宝剑定五龙，一曲凤求凰，珍珠塔的上集是1953年的作品，暴雨梨花，1953年的作品，还有同人唔同命，群雄威震龙凤山，做惯黑儿懒做官，五鼠大闹百花楼，黄飞鸿义救海童子上集，粉蝶闹香城，慈善红伶歌唱大会串，船工情侣，捷足先登先得，张天师遇鬼迷，珍珠塔下集，偷鸡凤舞，瑶山夺艳记，血战龙凤山，苏乞衣复仇记，卖花赞花香，苏乞衣贼美人，黄飞鸿义救海童子下集，风流天子，夜渡鸳鸯江，碧海狂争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合氏名花，36点锁喉枪，飞凤游龙，生娘不大养娘大，卖花得美。至于1954年呢，有狼心如铁，如此子何来问巨妻，红裙泪，我笑莲花似玉郎，南海拳王，宝剑金钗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锦上添花，夜祭金娇，皇天不负好心人，棒打薄情郎，任剑辉舞台奋斗史，是1955年的作品。至于1955年的作品呢，还有醉打金枝、七师八命九日头、陈世美不认妻、百变梅花盒、夜渡美人诗、白蛇传、有事钟无艳、背解红罗、士林祭塔、吴做媒人三代好、八合英雄传、五虎将。1956年呢，就有黄飞鸿七师会金龙、女侠如金凤、夜钓白芙蓉、同捞同煲、血战断云谷，还有九九大血案。而1957年的作品呢，就有替笑姻缘、天机送子、船工艳史的上集、信宁君涉符救赵、梅花飞剑侠、七剑十三侠上集和下集、月宫宝盒、
就是1958年的作品，同年还有黎马杜康生船工验史续集、丈夫变了心、一夜九更天、胡涂外父抢新郎、乞衣状元、狮王娘玉搏猛虎坑、方世玉三打乾隆王、碧血剑、方世玉怒打乾隆王、红娘、广告女郎、孤元嫂劫、大冬瓜、女人的陷阱、历尽沧桑一美人。而1959年呢，有龙宫昂驸马、正德王海角寻春、白发魔女传的下集、十号风波、合家有喜、搭错线、豪门夜宴、阿福当兵、平步青云的上集、鬼马复星、正德王情聚怡香园、浪子娇妻、七剑下天山、白发魔女传的大结局、白发魔女传的上集、好女不论嫁妆衣、平步青云的大结局、方世玉血战乾坤罩、十兄弟、正德王月夜下江南、刀下美人云和一京花。至于1960年有孝子闹天宫、富贵荣华、冷月寒梅大结局、三女性、孝感动天下集、琴挑误上集、碧海香罗传、冷月寒梅的上集、与善恩仇、猛鬼孤儿、乌龙王飞来艳福、再世奇缘、梨花一枝春大雨、十兄弟怒海除魔、雷电出孤儿、雨夜惊魂、琴挑误的下集、龙凤合欢花、月下奇逢、正德王牡丹亭戏凤、云台十八剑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请大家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还记得订阅，拜拜。